大家好，这是05年的途锐3.2 V6。现在展示一下怎么样检修这个刹车的制动真空管。当你觉得这个刹车有时候会踩着比较硬的时候，然后仔细听前面发动机舱，可能这个真空管就是漏了。如果听到呲呲的漏气声音，那就是基本上是真空管漏了。主要这个发动机舱真空管有几个位置。这个是真空泵，然后顺着这个管路走到后面这个进气的管路下面，然后走进发动机前墙板后面，顺着水槽盖板下面，然后这个位置那个管一直走到制动主缸。这台车主要是因为之前我修过一次。这个制动真空管因为这种硬塑料的材料比较容易年久，就容易老化，然后就有裂纹。这个地方我修过一次。现在是这个制动主缸接口这个地方的真空管漏了，这个位置。因为这车我已经拆开了，然后大家就看着我修的过程反着做一遍就行了。主要拆几个地方。首先要把雨刮拆掉，然后雨刮电机，水槽盖板，雨刮电机，然后后面会展示几个点。然后雨刮拆的时候比较麻烦，因为这个时间比较长了，它那个花键都卡住了。这样大家可以买一个那种小的拉拔器的工具，有几个小爪。抓住那个雨刮，大概亚马逊上4块5块钱就能买到。正常来讲的话，正常把那个雨刮的螺栓拧下来以后就会拆掉了。下面拆下了这个制动真空管的裂纹，看这个地方已经裂开了。然后后续我需要这段就可以扔掉了，需要用这个替代的真空管套在原车真空管的外面，然后另一端直接插在那个制动主缸的接口上。好，现在这个真空管已经修上了大家应该能看得清。这个小段的这个位置就是套在外面的一个管子，然后里面是圆管，然后这个有一个泡沫的。应该是防止震动把管子割坏的一个保护层吧，然后我不得不把它剪掉一些，然后随后我会用绝缘胶带给它缠上。现在这个应该已经基本上修好了这个真空管已经连上了这个位置。但是由于我的那个雨槽盖板现在还有裂纹，然后我订的胶还没到，所以这个回装的过程我下一期再录制谢谢大家观看。这个视频的目的就是希望大家能自己动手修车，能省点钱。尤其这种现在这个老车去店里修一次可能比你卖的车还要贵，所以尤其在美国人工费比较贵所以能尽量动手自己动手谢谢大家。